如果你手上有10万，请不要乱花，我帮你在广州黄埔区安个家，面积30平米，做了上下2层2间房，不仅做到了独立厨房，还通燃气，并带有一个生活阳台，真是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客厅还做了中空半搭设计，增加了房子的整体采光。这边过来就是洗手间了，还做到了干湿分离。上来到2楼做了2间睡房，整体空间还是蛮宽敞的，适合1到2个人居住。地铁站500米，30分钟，市中心生活圈。